你们说是不是东映后知后觉，发现 TV 都演完了，贤太郎还没有一个正儿八经的 CP， 好像不太合适，所以整了一个女版 FORCE 假面骑士福子。所以说还是天降系有待遇啊！阔别10年，万代都没有忘记他，来的就是一手 PB 限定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填这个 DX 福子驱动器的坑。这东西不知道是不是人气不行还是咋回事啊？我是140元购入的，和官方的8000日元发售价是不是差的太多了？一起来看看表现如何。和以往的 PB 限定 DX 差不多，大体上就是 FORCE 的换色改模，主要是缺少2个开关和拉杆。腰带少了拉杆以后，整体显得小了很多，而且这个大面积的蓝色成型色会有一点廉价的质感。这个 FORCE 腰带我之前介绍过，后来删除了。很多朋友想让我重置一下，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能过2万的话，把它和40个开关一起重新介绍一下。我这工程量，希望的朋友点赞催更吧。除了主体、腰带、背扣，总共附属了5个开关，分别是长处的火箭和雷达开关，还有换色的福子版发射器开关。这个可以给 DX 的 FORCE 用，而剩下的2个开关分别是门开关和魂开关，在官方说明里还特别的标注了，这个呢是涂装完成品，不建议在腰带的插槽里把玩。所以呢，看底部可以发现连触发的节点都没有，好吗？就是个摆设是吧？不过这款腰带的开关识别玩法并没有严格，可以支持所有对应插槽的天文开关的音效，来试一下。玩法方面少了拉杆的联动效果，开关的触发和变身都不需要拉杆了，直接按下两边的红色开关即可完成变身。不过对比剧中总感觉少了点什么，所以在普通模式下扭动之前放拉杆的触点旋钮不松，可以触发剧中的模式，音效呢会多一点，更加接近剧中的声光效果。变身以后按下开关会触发完整的音效，不需要拉杆这一步骤。当然了 ，PB 限定 DX 嘛，肯定会有台词的，而且台词量相当的大。相比之前那个满眼腰带那么多鬼畜，这次的福子腰带就可爱了很多。台词模式的触发方式是扭动侧边的旋钮不放，打开电源。台词模式下，扭动旋钮可以触发变身前的18句台词，咱们随便听几个。台词模式下变身来试一试。在变身以后，按下开关，扭动旋钮会触发必杀台词的音效，总共是3句。变身以后单独扭动旋钮的话，还能触发13句台词。总的来说100多块钱相当于买个台词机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关注，以后我多安排一些这种100多块钱的变身腰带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你们说是不是东映后知后觉，发现 TV 都演完了，贤太郎还没有一个正儿八经的 CP， 好像不太合适，所以整了一个女版 FORCE 假面骑士福子。所以说还是天降系有待遇啊！
阔别10年，万代都没有忘记它，来的就是一手 PB 限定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填这个 DX 福子驱动器的坑。这东西不知道是不是人气不行还是咋回事啊？我是140元购入的，和官方的8000日元发售价是不是差的太多了？一起来看看表现如何。和以往的 PB 限定 DX 差不多，大体上就是 Force 的换色改模，主要是缺少2个开关和拉杆。腰带少了拉杆以后，整体显得小了很多，而且这个大面积的蓝色成型色会有一点廉价的质感。这个 Force 腰带我之前介绍过了，后来删除了。很多朋友想让我重置一下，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能过2万的话，把它和40个开关一起重新介绍一下。我这工程量，希望的朋友点赞催更吧。除了主体、腰带、背扣，总共附属了5个开关，分别是长处的火箭和雷达开关，还有换色的福子版发射器开关，这个可以给 DX 的 Force 用。而剩下的2个开关分别是门开关和魂开关，在官方说明里还特别的标注了，这个呢是涂装完成品，不建议在腰带的插槽里把玩。所以呢，看底部可以发现连触发的节点都没有，好吗？就是个摆设是吧？不过这款腰带的开关识别玩法并没有严格，可以支持所有对应插槽的天文开关的音效，来试一下。玩法方面啊，少了拉杆的联动效果，开关的触发和变身啊都不需要拉杆了，直接按下两边的红色开关即可完成变身。不过对比剧中总感觉少了点什么，所以在普通模式下，扭动之前放拉杆的触点旋钮不松，可以触发剧中的模式，音效呢会多一点，更加接近剧中的声光效果。变身以后，按下开关会触发完整的音效，不需要拉杆这一步骤。当然了 ，PB 限定 DX 嘛，肯定会有台词的，而且台词量相当的大。相比之前那个满眼腰带那么多鬼畜，这次的福子腰带就可爱了很多。台词模式的触发方式是扭动侧边的旋钮不放，打开电源。台词模式下，扭动旋钮可以触发变身前的18句台词，咱们随便听几个。台词模式下变身来试一试。在变身以后，按下开关，扭动旋钮会触发必杀台词的音效，总共是3句。变身以后啊，单独扭动旋钮的话，还能触发13句台词。总的来说啊，100多块钱相当于买个台词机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关注，以后我多安排一些这种100多块钱的变身腰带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你们说是不是东映后知后觉，发现 TV 都演完了，贤太郎还没有一个正儿八经的 CP， 好像不太合适，所以整了一个女版 Force 假面骑士福子。所以说还是天降系有待遇啊！阔别10年，万代都没有忘记它，来的就是一手 PB 限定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填这个 DX 福子驱动器的坑。这东西不知道是不是人气不行还是咋回事啊？我是140元购入的，和官方的8000日元发售价是不是差的太多了？一起来看看表现如何。
和以往的 PP 限定 DX 差不多，大体上就是 Force 的换色改模，主要是缺少2个开关和拉杆，腰带少了拉杆以后，整体显得小了很多，而且这个大面积的蓝色成型色会有一点廉价的质感。这个 Force 腰带我之前介绍过，后来删除了，很多朋友想让我重置一下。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能过2万的话，把它和40个开关一起重新介绍一下。我这工程量，希望的朋友点赞催更吧。除了主体、腰带、背扣，总共附属了5个开关，分别是长处的火箭和雷达开关，还有换色的福字板发射器开关，这个可以给 DX 的 Force 用。而剩下的2个开关分别是门开关和魂开关，在官方说明里还特别的标注了，这个呢是涂装完成品，不建议在腰带的插槽里把玩。所以呢，看底部可以发现连触发的节点都没有，好吗？就是个摆设是吧？不过这款腰带的开关识别玩法并没有阉割，可以支持所有对应插槽的天文开关的音效。来试一下。玩法方面少了拉杆的联动效果，开关的触发和变身都不需要拉杆了，直接按下两边的红色开关即可完成变身。不过对比剧中总感觉少了点什么，所以在普通模式下扭动之前放拉杆的触点旋钮不松，可以触发剧中的模式，音效呢会多一点，更加接近剧中的声光效果。变身以后按下开关会触发完整的音效，不需要拉杆这一步骤。当然了 ，PP 限定 DX 嘛，肯定会有台词的，而且台词量相当的大。相比之前那个满眼腰带那么多鬼畜，这次的福子腰带就可爱了很多。台词模式的触发方式是扭动侧边的旋钮不放，打开电源。台词模式下，扭动旋钮可以触发变身前的18句台词，咱们随便听几个。台词模式下变身来试一试。在变身以后，按下开关，扭动旋钮会触发必杀台词的音效，总共是3句。变身以后单独扭动旋钮的话，还能触发13句台词。总的来说100多块钱相当于买个台词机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关注，以后我多安排一些这种100多块钱的变身腰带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你们说是不是东映后知后觉，发现 TV 都演完了，贤太郎还没有一个正儿八经的 CP， 好像不太合适，所以整了一个女版 Force 假面骑士福子。所以说还是天降系有待遇啊！阔别10年，万代都没有忘记他，来的就是一手 PB 限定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填这个 DX 福子驱动器的坑。这东西不知道是不是人气不行还是咋回事啊？我是140元购入的，和官方的8000日元发售价是不是差的太多了？一起来看看表现如何。和以往的 PP 限定 DX 差不多，大体上就是 Force 的换色改模，主要是缺少2个开关和拉杆，腰带少了拉杆以后，整体显得小了很多，而且这个大面积的蓝色成型色会有一点廉价的质感。这个 Force 腰带我之前介绍过，
后来删除了。很多朋友想让我重置一下，如果本期视频点赞能过2万的话，把它和40个开关一起重新介绍一下。我这工程量，喜欢的朋友点赞催更吧。除了主体、腰带、背扣，总共附属了5个开关，分别是常驻的火箭和雷达开关，还有换色的福兹版发射器开关，这个可以给 DX 的 Force 用。而剩下的2个开关分别是门开关和魂开关，在官方说明里还特别的标注了，这个呢是涂装完成品，不建议在腰带的插槽里把玩。所以呢，看底部可以发现连触发的节点都没有，好吧，就是个摆设是吧？不过这款腰带的开关识别玩法并没有阉割，可以支持所有对应插槽的天文开关的音效，来试一下。玩法方面少了拉杆的联动效果，开关的触发和变身都不需要拉杆了，直接按下两边的红色开关即可完成变身。不过对比剧中总感觉少了点什么，所以在普通模式下扭动之前放拉杆的触点旋钮不松，可以触发剧中的模式，音效呢会多一点，更加接近剧中的声光效果。变身以后按下开关会触发完整的音效，不需要拉杆这一步骤。当然了 ，PB 限定 DX 嘛，肯定会有台词的，而且台词量相当的大。相比之前那个满眼腰带那么多鬼畜，这次的福子腰带就可爱了很多。台词模式的触发方式是扭动侧边的旋钮不放，打开电源。台词模式下，扭动旋钮可以触发变身前的18句台词，咱们随便听几个。台词模式下变身来试一试。在变身以后，按下开关，扭动旋钮会触发必杀台词的音效，总共是3句。变身以后单独扭动旋钮的话，还能触发13句台词。总的来说100多块钱，相当于买个台词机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点关注，以后我多安排一些这种100多块钱的变身腰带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质检员大鹏老师，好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